A digitally empowered building in a high-tech zone in China's Fuzhou might offer a glimpse into how cities can be managed in the future. The building is equipped with a smart operation platform that is used to monitor power usage, control temperature, and detect any anomalies in the system. 相较于传统配电技术，智能运维云平台不但能节约能力、缩短故障维护时间，并且实现了结合用户设备实际状况，向用户提供用电质量分析报告和优化设备使用方案，提高设备效能，降低能耗，降低用电成本。这边是监控中心的，我们刚才发现北楼3号电梯好像出现了故障，停掉了，麻烦能够派维修人员过去检查一下。我们通过这个平台可以直观的得知整个电梯的维修的一个过程。现在目前电梯应该正常恢复了。就是我们假设说我们大楼的这个位置发生了一个火灾，我们系统可以给出一个最优的一个逃生路径。我们会通过手机短信或者是到时候后面还可以微信各种方式去通知到这个员工，他的最优的一个逃生路径。对消防员来说，我们也会给出一个最优的一个扑灭火情的一个路径。综合能耗监测平台是我院20多年来节能工作的一个总结和运用，以福建省1000多万平方米公共建筑实际案例为基础，借助物联网和大数据应用技术开发而成的。通过这个系统，我们可实现对公共建筑智慧科学的管理。